We dedicated this song for my ladies.这场较量，你不用聪明，虽然已经很聪明，在不一样的时间和你看一样的风景。你不用假装，其实你不用假装，在伊甸园里你演夏娃，我演亚当。你不用顾虑，其实你不用顾虑，让月亮代表我陪你在月光下面沐浴。You are my motivation, inner reason, 是上天送给我最好的 present. Baby girl, you know my situation. No matter what happened, but you always be my best friend. 你是钢琴上的36个黑键，你的出现填补旋律上的缺陷。你是张被我无限循环的老唱片，罐头有保质期的爱你没有上限。你问过5年之后我会变成什么样，可能你会看到我结婚的消息被放上新闻，可能我会有一个很爱我的老婆，可能我已经有了自己的小孩。不会变的是，我还是那个可以在人群中一眼就把你的笑容找到的 lover boy， 我还是那个可以陪你逃到小岛上一起找自己的 lover boy。 So what about you? Head in the cloud.